在焊接吗？焊接。啊。它是能同时焊2根柱子后梁是不？我能过去一下吗？啊。然后这么过去之后，再回来焊这边，翻个，翻个。啊，翻个，然后再焊那边。对。啊。然后第3面是大吊哥。第3面。这个挪动不了，这些挪动不了。啊哈，就这2根柱子要焊3遍和4遍。4遍。4遍。